今天你们怎么知道？我们要带大家来看到的是，继中正预校之后，又有军校爆发了 A 流群聚。会在高雄的陆军官校，6月16号将会举办校庆，联合空军官校进行操演。从上个星期4开始集训，没有想到这期间先是有空军的学生出现了发烧、咳嗽的症状，经过快筛，累计有24个人感染了 A 型流感。后来就连陆军官校的学生也陆续有15个人跟着染疫，就有家长投诉了，学校在第一时间竟然没有公布疫情，毫无作为。不过对此校方也澄清，一切依照防疫规定，也确实有向卫生局通报。位于高雄的陆军官校，原本学生为了这周5的校庆，联合空军正在加紧脚步集训，没想到现在却传出校园里爆发 A 流群聚感染。本校目前确诊的人数为15人，那都已经返家休养。那有关密接人员目前提供隔离的场所。据了解，100多名空军官校学生从上礼拜4开始就来到陆军官校集训，却陆续有人出现发烧、咳嗽等症状。目前已经累计24人感染 A 流，先暂停集训。而6月11号收假也陆续有多名陆军学生确诊，就有家长投诉校方没有及时公开讯息，做出应对措施，导致感染扩大。采取了分仓分流，还有环境的消毒，那也要求学生全程佩戴口罩，也做这个用餐的区隔，使密接人员在管制期间不会跟健康者来混杂一起。校方澄清都有做出防疫处置，卫生局也说明两校都有依照规定通报，出现症状的学生都属于轻症。目前校庆决定照常举办，而这也是继中正预校后又有军校爆发群聚，后续将持续追踪密切接触者，避免感染扩大。记者陈邓明高雄采访报道。